Hello， 大家好 ，Simon 带你今天又去看新的社区了。今天我们要看的是位于多伦多 Midtown 著名私校学区的森林3，这是一个新盖的房子啊，现在叫价是300多万，是一个联排别墅，现代装修，简约的风格。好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就去看一看。这个联排别墅一共有4层，生活面积总共达到了330个平米左右。现在大家看到的是现代开放式厨房，配有早餐区域，豪华高档的煤气炉头和嵌入式的冰箱，10英的 Waterfall 中岛。在主城的另外一边是客厅和餐厅，房子背靠着公园，鸟语花香，还有2层的 deck 可以走到后院。这个联排别墅一共有3个卧室，在2楼配有2个卧室，落地的玻璃幕墙，通透明亮，而且这2个卧室都分别带有独立的卫浴。3楼是主人套房，卧室面对后院，配有露台和落地推拉门，还做了很多壁柜，有更多的收纳空间。这一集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大家对这个房子感兴趣的话，请和我联系。感谢收看，记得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